被他娶回来了以后，你就是我家人，我一样会疼爱他，照顾他。好，好 ，I love you。来，来，佩嘉，再次说感谢的话，好吧？各位长官及各位的亲朋好友，谢谢你们今天特地来参加我的婚礼，不是，谢谢你们，真的谢谢。来，掌声。来，再一次，我们新人手牵手，再次深深的一鞠躬，来感谢在场所有的亲朋好友，各位尊贵的贵宾，谢谢你们百忙之中仍然来关心他们的终身大事，来鞠躬，谢谢大家，来大家报一个热烈掌声的回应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就回座位，那回座位之后呢，就要逐桌来敬酒。